OK， 我们给大家准备了一个扭蛋机，这个扭蛋机里面呢，扭出来的是随机的，但是里面呢会有一个提问，好不好？那我们就开始了。你平常喜欢玩这个游戏？来，好，那我来看一下。喂、哎，我看一下。哦啊，来了来了来了，我来看一下啊、哦，是什么呢？会不会很期待呢？这一题呢是，如果今后接到影视作品的邀约、你最想尝试什么样的角色？有三个选项。OK， 第一个是霸道总裁，第二个是青春校园男孩，第三个是冷酷反派。你想尝试哪一个角色？大家希望看到派派想尝试什么样的角色？大家可以把一二三打在公屏里面，跟我们互动一下，好不好？哎，我也想知道你们觉得我们选的。对啊，我们问问看大家，一是霸道总裁，二是青春校园男孩，三是冷酷反派。你们想看到派派演绎什么样的角色呢？如果是我，你看，你看，你看，三，他们先一二三，对，三都有。就是，我觉得如果是我，我要选冷酷反派。冷酷反派为什么 why？ 这是因为我在泰国的时候，我也有一个电视剧，然后我是一个很聪明、一个很好的人，一直在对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如果有机会，我想是一个冷酷反派对，就是很好玩。因为在生活当中，派派可能是一个非常喜欢抱别人，然后给别人温暖的这样的一个人，所以在影视剧里面就想尝试一些不一样的角色嘛，对不对？好，而且呢，其实大家打的也都是三，都是想让你尝试一下冷酷反派，大家都想看一下一个不一样的派派。所以如果有影视剧的话，赶紧把剧本写出来，来请派派来演出这个冷酷反派，我们也非常期待，好不好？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扭蛋。哎，好，再来一下。我们的扭蛋机非常来了，好，来了来了来了，来看一下，我也很期待这里面的问题。好，好，这一题呢是深情演唱几句最近爱的歌，是要深情哦。除了还有一首歌，我昨天洗澡的时候我在唱，洗澡的时候在唱，对，就是。Mercy， from Shawn Mendes， 很喜欢。好，那我唱。好，来来，你对着这个镜头唱。好，大家赶紧录屏哦，不要怪我们没有提醒你们。好吧。那I'm saying baby， please say mercy on me。Take it easy on my heart, even though you don't mean to hurt me. You keep tearing me apart. Would you please say mercy, mercy on my heart, on my heart? 哇，掌声！天哪，你知道不是？你知道我有多幸福吗？我可以坐在派派旁边这么近哦，然后听你唱歌。天哪，哇塞，好好听。那谢谢。接下来大家满意了吧？你们刚刚应该都有录到了吧？好，接下来我们来再看下一题哈。来哦，来这个，来这个呢，我来看一下，我很期待哦。好，这一题是。这一题，请给你的 morning to do list 进行搭配并且排序。第一个是为室友提供较早服务，第二个呢是再睡十分钟。C 做早餐，D 用金盏花水擦脸 ，E 洗脸 ，F 刷牙，然后 G 练舞。我们来进行排序。好啊，那我觉得第一，就是，关闹钟哦，对，还有关闹钟，关闹钟这个很重要，因为我真的不喜欢听那个声音，那个声音听到那个声音就会头疼，对不对？然后呢，我这个只是我在读粉丝的，哦，真的吗？对，我很喜欢读，因为这个很就是给我很多鼓励，让我的他们会给你写英文还是？就是有英文，有中文，然后我
看，就是在看所有的网络，就是如果可以找、找到要看要读要看那个视频，对、然后这个结束我要拍一个自拍，自拍，拍自拍，自拍，因为我很喜欢拍、然后这个结束我要去跑、去洗手间，因为刚的自拍不好看所以我去就是刷牙，对，刷牙，然后我用我洗脸，然后用我的金盏花水，对，用金盏花水来擦脸，完了，然后这个完再自拍，再自拍一遍，因为脸是 OK 了，就变好看了，对对对，然后这个结束，我再睡十分钟，再睡十分钟，对，可是已经醒了好久了，感觉，对，没了，没了，对，早餐什么时候吃？早餐。应该是，水果，水果跟咖啡，跟咖啡，对，因为喝咖啡的话可以让自己更有精神，对不对？对，是的。哇，我觉得如果你刚刚说你起来先关闹钟，然后呢马上要读粉丝的私信，此时此刻我相信你的私信应该又会被塞爆，就明天早上起来要看很久才可以才可以看完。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牛的哦，它已经出来了，好，给大家看一下，这一个呢是，哎，好，这一题呢是你最喜欢的中国文化之一。OK， 我觉得除了中国食物，我觉得应该是中国古诗。中国古诗，对，因为我自己是一个人，我很喜欢中国古诗，因为。它是一个很短的句子，但是它有很多很好的意思，所以我很喜欢，对，很喜欢读一些古诗，对对对。最近有读到哪一些啊？最近那天我在一个节目，然后我用一个古诗关于就是飞，飞很远，对，即使有很多的风，很多的困难，但是又飞很远，所以我很喜欢这个是大鹏一日同风起，扶摇直上九万里，是这个。哇，对对，这个我觉得他意思很好，就是即使有很多困难，但是如果真的尽力要努力，就是可以，就是飞很远。我很喜欢。对，所以其实这些古诗也可以鼓励到你嘛，对不 对？给你一些信心这样子。是的，所以其实呢，我相信派派对于中国文化呢是有非常非常大的兴趣的，说不定哦，过不了多久，派派就会开始研究文言文了，有没有？所以真的要再感叹一下派派的语言天赋。那刚刚就是我们有讲泰语和德语嘛，对不对？你一共会几国语言？我有英语。英语吧，英语，然后有泰语，德语，然后再学中文，哇，中文已经说得很好了，谢谢。然后我小的时候有学一点点的法语，对，真是吃一点点，但是现在脑子就是很，怎么说呢？很多东西在脑子，所以我就是法语，哇，走了一点点。那这样。我随便讲一句法语，我看看你能不能翻译一下，好不好 ？Oh my god！ 来。但是，但我跟你讲，我是瞎闹的，就是我随便 ，Capri Caprice， 你知道是什么吗？你的水平。好了，开玩笑，我瞎说的。我跟你说，我故意的，并没有这个法语，我自己在瞎说。好了，那派派呢，真的是语言天才少年。那当然呢，其实对于派派来说，学中文是一种挑战嘛，对不对？那如果是在短短几天之内学会一支舞，并且上台表演，是不是也会感到很有压力感？你觉得成团之后的训练辛苦吗？我觉得很辛苦，因为我们现在就是真的很尽量让我们的舞台是一个非常好的舞台，所以我们一直在就是练习很晚很久，对，就是又辛苦又有趣嘛，对不对？对对对。所以其实录节目会录到很晚，训练也会训练到很晚。如果是作息不规律，再加上带妆一整天，其实对于皮肤的压力还是蛮大的。你会不会有一些什么样的皮肤问题？对对对，是的是，就是我们在练习很晚，就是熬夜的时候，然后呢，有一个很烦的东西，就是
是什么？长痘痘。长痘痘，你也会长痘痘吗？这么帅的人，千万不可以被痘痘糟蹋。就是有长痘痘，对。我相信很多年轻人也是跟你一样，会偶尔长一两颗痘痘，对不对？我来问一下我们直播间里面的各位大家们、各位朋友们，你们会不会也有一些因为熬夜而产生的痘痘之类的问题？或者说，你们大概每天都什么时候睡？那像我自己的话，每天都是熬夜的，像闭口啊、痘痘都是困扰大家的这些肌肤问题。其实呢，很大的原因是因为皮肤出油和角质堆积。